中风是一种心脑血管疾病，如果得不到及时的救治，很容易导致半身不遂。因此在生活中大家都想要知道中风的症状表现。同时小九还要提醒大家，中风发病是非常急的，如果可以在第一时间采取急救措施，才可以保障后续的抢救效果，阻止病情朝着更加严重的方向发展。中风的症状表现：第一，短暂脑缺血。一旦大脑缺血就会反映到身体上，严重的患者可能会出现偏瘫的现象，有些情况下甚至说话也会变得不利索。不过在早期阶段，这些症状并不是很明显，一般在出现一段时间之后会慢慢恢复，千万不要因为症状恢复就不重视，一定要及时采取相应的措施。第二，眼前发黑。在中风早期阶段会出现眼前发黑的现象，这种情况持续的时间并不是很长，一般只有几十秒，而这种情况的出现一般是因为大脑在短时间之后血液变少或者出现血管堵塞造成的，是中风早期阶段比较典型的一个症状表现。当出现这种情况之后，一定要重视起来。第三，短时间的视力障碍，在中风早期阶段，患者也会出现短时间的视力障碍，在看东西的时候会发现非常模糊，甚至在某些部位并不能看清楚。这种情况在一段时间之后也会慢慢恢复，是在中风早期就表现出的一种现象。第四，哈欠连天。在中风早期阶段，患者会表现出哈欠连天的现象，好似永远都睡不醒。其实这种情况的出现是因为脑动脉硬化严重导致的。长时间下去，血管变得越来越窄，大脑开始缺氧。这种情况跟中风的出现非常接近，一般在中风发生前几天会出现。第五，转头会手麻。在中风的早期阶段，在转头的时候会明显感觉到手没有力气的现象，有些时候手里边拿点东西也会马上掉落。之所以出现这种现象，是因为人在转头的时候颈动脉会出现扭曲的症状，不过这种情况也会在短时间之内慢慢恢复。在中风之前会表现出上述这些症状，如果没能察觉到这些信息，那就只能在症状出现之后第一时间进行处理，把握最佳治疗时间，可以大大提高治愈率。Tips： 中风急救措施3步走。第一步，中风后要马上拨打120，发现周围有人中风之后，马上拨打急救电话，告知医生患者的相关情况、年龄、病因、既往病史等等，然后告知对方地点，情况严重还需要跟医生咨询相应的处理措施。第二步，时刻注意患者状态，要让患者保持仰卧的状态，可以将头偏向一边，然后将患者的领扣解开，领带、假牙等去除。如果患者口腔内有呕吐物，也要注意清除。第三步，勿随意用药，在医生没有到场之前，切忌给中风患者随意服用药物，必要时候需要跟医生沟通。